莫客气喽，菜就满等喽。锅你可以做喽。就是啊，来噻。滚来得么哎？妹妹咋去啦？你莫个谢金喽。哇，一根都没得。地段家乡，嗯，嗯，买地房开始，嗯，跟哥哥玩呀，哎，家乡当地的小，不放水去，不放啥了，地段，哎，这个嘛，都没买，你看，都是在买地，不然，怎么过了？上面关家什么？关的满死了。死了，干啥子吵的？你们干啥子玩耍的？好，晓得吧？还炒的，还炒的，炒的好多饭去。炒不得饭了。啊，不得饭了，没炒饭了，不可能吧？哎呦，妈的！哎呀，那个也是这个嘛。哎呦。就是得爬四个又十来块钱，爬四个又五块钱。别搞这干爷，我再量价。来了。现在在什么？在钓鱼啊？钓鱼啊？啊。那锅子开了，那钓鱼在哪？我在去干不想卖啊！啊！天天找我怎么过啊？天找你有事啊？啊！天找你有事啊？没事啊？有叫大爷子有？大爷我就。办外五叫门知道吧？办外五叫门可以来直接。啊！办外叫老五叫门。老五叫门。哎呀，等你有死到在外。你还没死就外头没安哎？两年前养也死过了，把死人卖不得，有三年后再卖。啊、三年后不，有三年后再喊开山，开山就三年后，要死过三年后啊。嗯。哎，要死过三年后再卖。啊。骗。赶紧看我晓得啊，就在家北山人家噻，我们不晓得。你还在看不着？我晓得在人家，还有没看下？还有就是还有路哎。妈，我你看好些了。我看没过了。我有块鸡蛋了，等你看。鸡不是你。你是哥哥。卖家，今晚我要找你没黑的，看不到的。老蔡。卖马子两个鸡。卖小了。啊。卖小。啊。你是哥哥，你先老钱交我的就没下，卖鸡等我死了三年后就没下，把你吃歪就是的。没，你要告诉你告诉你老弟就可以了。钱等个。打个拿，修就够了。嗯。俺来做吧。有你死过的啊，自然有些安排，不用你来安排。你只告诉我哪个你就可以了。哪个安排？我死过了，我就是在买。谁要喝？啊，你死了，你老婆子就满足去。买一些。我俩死穷了。啊，你不可能自己乱安的去了。去给你死人，你外国去乱安的去去。丢了，你要路走不得，啊，你要路走。这也不行。我说你家有钻起来就拿人家去。你要想省我的钱啊？省了可以出去。你先拿丢了，待会给我安过去了。再拿的困着他。这肯定是想自己困着的去的，是个呗？只想省钱。哈。你要救命相伴，你把俺外给他，你把他丢了去，你就困俺的去啊！金哥，你还有鸡了还有牛的咯，男孩女孩，老的会骂死。我是谁的？俺还是丢个球啊，不得丢。还怕球啊？不得球，不得球，不得到队伍去。不得到队伍去就会死啊！你是嘛的啊？你天天可以走路，可以吃饭，可以走嘛？你不得到队伍去的？过两天行了。你阿丹就不舒服了。你卖蛋我看还可以，卖再有你死吧，三天后再卖。差不多嘛，还有。嗯。还有这种。嗯，还有。你交付我可以，卖你死了，你老的就安排我就找些歪就是。哦。嗯，咱家就看晓得。啊，你当你看，你晓得是图，还在当当。有的，嗯，好了。还有两百。买。
啊，就来讲，好了好了，别讲，好了啊，好了。啊，那是那是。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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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那帮帮看看，几万几万大的。哦，嗯。你会几万大的？你数钱的的嘛？现在可能有的。几十万钱。加币。数学。你叫姑奶奶没有？五花肉、腊肉、炒数学。放了几个鸡啊？那个快递要换钱了，就是那个什么快递，那个快递站的东西是不是要换钱？好的。